如何自定特斯拉锁定锁车音效？一，在哨兵的 USB 里面跟目录放上准备好的 LogChain WAV 档案，不能超过 1MB。二，升级到特斯拉圣诞节大更新 2023.44.30 以上，才能够使用这个功能。三，进到玩具盒音箱，才会出现锁定音效，才能选特斯拉给的几个音效，例如山羊。或是选 USB 这个就会去抓 LogChain WAV。锁车声音变成火计了。